A bo tego fencie tą loburę wa gella serżynian japania 他们家帮忙找人啊，有的嘛包箱子也有呢，马度啊，有的嘛那个接箱子啊，有的嘛放空罐。他们嘛一个月最低也嘛两千五以上，最高的嘛看哈六七千块钱有的吧。我们那厂包呀，你年年岁就待比方来干这样事情没有，看我七月份六月底开始我家打电话呢，你要不要人？ 我上干呢，我上那厂子去干呢，我现来的人多的很。前年我七十多个人招过来了，去年一百多个人招过来了他们说呢，外面在拉萨，在城市，一天不一百多块钱可以挣呢。挣好那个钱哪行去就花掉呢。我们那趟按月发工资嘛，这个工资哪行去？房租也可以掏呢，那电费可以掏呢。他们有的人高兴的很。 啊，我儿子跟家买了个房子，和我儿子结婚时候，嗯，我用了十万块钱，全部我自己长时间家挣的钱。我们这么好的日子给，给那我们自己挣钱自己花，谁也我们家不会拿走。可以呢，我们这个强子嘛，我觉得挺好的。